2025年，美国陆军计划换装新一代制式步枪 XM7。此时，一位名叫布雷登·特伦特的陆军上尉用一份52页的报告对这把枪给出了自己的评价，那就是不合格。一夜之间，一场围绕 XM7 的信任危机已然爆发。那么，这是否会阻碍美军数十亿美元的换装计划？被寄予厚望的 XM7 究竟是技术上的飞跃，还是战术上的倒退？面对一线军官的指控，制造商西格绍尔又会如何回应？他们那套惯用的公关话术背后，又隐藏着怎样一段充满争议与诉讼的历史？说起西格绍尔这家公司，面对质疑的事情从来都不是新闻，那种我没错，错的是你的态度，也常常让这家公司争议缠身。西格绍尔公司历来有着两副面孔，第一副面孔是无与伦比的技术创新和一次次拿下巨额军事合同的光辉履历。从海豹部队的 P226 到今天的 XM7， 它的名字在不少军迷心中就是精锐的代名词。而另一副面孔则是他在面对产品安全问题时那种否认、沉默与责任转移的姿态。他仿佛在说，我的产品不可能有问题，如果有，那一定是你的问题。而 XM7 事件只不过是西格绍尔又一次的常规操作罢了。不过，想看懂 XM7 步枪这场事件，我们必须先搞清楚这把枪究竟为何而生。XM7 的诞生源自美军的一种深层焦虑，在五角大楼的沙盘上，未来的战场一定是与同等级的对手正面交手。在那种战场上，敌方士兵将普遍装备能抵御 5.56 毫米子弹的先进防弹衣，这意味着美军功勋卓著的 M4 卡宾枪将在一夜之间威力大减。这种可能丧失火力优势的噩梦，美军自然是无法接受。于是 XM7 步枪和它那威力惊人的 6.8 毫米弹药应运而生。它的弹药采用混合弹壳，能承受 1.5 倍于传统步枪的膛压。从纸面上看， XM7 就是美国陆军的完美答案。但当理论照进现实时，这把枪却问题频发。而特伦特上尉的报告只不过是揭露了这个真相罢了。火力军在此将这份报告的核心批判拆解为4大缺陷。首先是第一缺陷，那就是这把枪实在是太重了。一把满配的 M7 加上消音器、智能瞄准镜和满载弹匣，总重高达7公斤，几乎是 M4 的2倍重。一名士兵若按照标准携带7个弹匣，光是枪和弹药就接近9公斤。这还不算他身上沉重的其他装备。对于本就负重超过45公斤的现代步兵来说，每多1克重量都在严重影响机动性，拖慢反应速度。毕竟此前美军使用的制式步枪 M4 卡宾枪的设计哲学就是轻便、快速、易于操控，而 XM7 的设计哲学则更像是中世纪时一把追求极致破坏力战锤。这种重量的剧增影响的不仅仅是长途行军，更会让在近距离交战中成为士兵的致命短板。而士兵的狙枪稳定性下降，从行军状态到射击状态的反应时间被拉长，长时间警戒时手臂的疲劳感更是呈指数级增长。这一切都是纸面上的穿透力数据无法弥补的战术劣势。毕竟经过数小时的徒步巡逻，谁还有力气完成一个标准的战术动作？尤其是在瞬息万变的城市 CQB 中，重量等于迟钝，慢1秒就是死亡，士兵还需要反复的举枪、瞄准、放下，每个动作都比使用 M4 多消耗1倍的能量。美国大兵的反应速度如何跟得上？这把枪可以说在追求纸面威力的同时，彻底忽略了使用它的人。如果说重量还能靠超人体能来弥补，那么接下来 XM7 令人堪忧的可靠性就是它致命的缺陷。特伦特的报告记录了大量触目惊心的细节，有些 XM7 步枪在打了仅2000发子弹后，枪管和膛线就出现了肉眼可见的磨损，这就意味着这把枪的精度寿命可能短得惊人，甚至有在高膛压下炸膛的风险。而这个问题的根源恰恰就来自 XM7 步枪引以为傲的 6.8 毫米高压弹药。这款弹药带来的超高的膛压和膛温，对枪管、枪机等核心部件都会造成巨大压力，最终导致金属疲劳和磨损速度急剧加快。可以说 XM7 步枪就是一个时刻在与自身强大力量对抗的武器系统，其内部零件无时不刻不在承受着极限的考验。如果说是这些问题还能归结为生产材料强度不足，西格绍尔还能甩锅，那 XM7 本身的设计缺陷可谓比比皆是。比如那个被多名士兵拉断的脆弱的垃圾柄，那个设计有问题导致消音器无法锁定的锁定环，再比如那个位置尴尬极易被意外勾到导致弹匣在毫无预警下脱落的双侧弹匣释放钮。想象一下，在一场激烈的交火中，你刚准备还击，却发现弹匣不知何时已经掉在了地上，这种绝望足以摧毁任何士兵的信心。
在此，火力军也想问问美国陆军，这样一把需要被小心伺候的武器，如何能赢得前线士兵的信任？而比这更离谱的是，为了塞进威力巨大的 6.8 毫米子弹 ，XM7 的弹匣容量从 M4 的30发硬生生砍到了20发，士兵的火力持续性直接被削弱了整整1/3。要知道，现在步兵交战的核心就是火力压制，战场上大多数时间就是双方用不间断的弹雨将敌人死死按在掩体后，为自己争取生机。而 M7 的20发弹匣让这一切变得极其困难。特伦特的报告就记录了一次演习，一个排的士兵在使用 M7 进行火力压制时，短短10分钟就几乎打光了所有弹药，战场瞬间陷入火力真空。这种为了追求远距离的穿透力，却牺牲了近距离的压制力的交易，在一线士兵和军官看来简直是胡闹。最后综合以上3点，特伦特更是一针见血地指出， M7 更像一把为特定射手准备的精锐武器，那就是精确射手步枪，而非人手一把的制式步枪。它精准，威力巨大，但沉重，弹少，后坐力更大，对使用者的要求也更高。它是一把专业工具，需要专业人员操作，而不是随便一名士兵都能拿着它冲锋陷阵。盲目的将专业工具普及化，其实和送死没什么区别。然而，面对这份详实的报告，西格绍尔和美国陆军的反应堪称一场教科书级别的嘴硬式公关。他们直接就开启了甩锅3连。他们起手第一招就是贬低信源。官方声明轻描淡写的将报告定性为个人意见，并暗示特伦特作为一名学生对整个项目存在重大盲点。潜台词就是我们掌握全局数据，而你只是个啥也不懂的菜鸟。这招降维打击瞬间将一场严肃的性能讨论转移到对报告作者动机的质疑上。第二招则是责任转移。西格绍尔对具体机械故障的解释堪称艺术。垃圾柄断了，是你们用操作 M4 的粗暴方式对待我们更精密的高级货。弹匣掉了，那是老版本的问题，早就解决了。枪管磨损，你肉眼看错了。我们的科学仪器说它能用1万发。总结起来就一句话，我们的枪完美。如果出了问题，那一定是你不会用。这种将设计缺陷重新包装成训练和认知问题的手法，西格绍尔使用的可谓是炉火纯青。这样一来，他们直接将责任和成本从自己身上巧妙地转移到了客户身上。而当舆论还在发酵时，他们直接使出了第3招，也是最狠的一招，全力背书。不久之后，美国陆军就高调宣布，将这把 XM7 步枪的型号从实验性的 XM7 正式命名为 M7。字母 X 的消失象征的意义巨大，它代表着官方已经为这把枪盖上了合格的印章，所有测试都已结束，所有争议都该平息。M7 列装已成既定事实，用最高权力强行终结一场技术辩论。这记王炸不可谓不狠，一场原本可能动摇数十亿美元合同的危机，似乎就这样被他们娴熟地化解了。然而，这套天衣无缝的剧本真的是他们第一次上演吗？那怎么可能？现在让我们将目光投向另一款让西格绍尔陷入更大麻烦的明星产品 P320 手枪。在那里，我们将看到西格绍尔公关艺术的巅峰之作。P320 手枪，西格绍尔历史上最成功的产品之一。它模块化的设计在当时惊艳了整个行业，并成功击败格洛克，赢得美军青睐，成为新一代制式手枪 M17 和 M18。然而，本该成为西格绍尔公司功勋的 P320 却在2017年口碑直线下降。无数的用户，包括大量经验丰富的执法人员，声称他们的 P320 在没有触碰扳机的情况下自己开火了。有的枪是在掉到地上时开火，这还能理解。但更离奇的是，大量走火事件发生在枪还插在枪套里或者放在口袋里的时候。一时间，你的 P320 会自己思考，成了军圈最地狱的笑话。一场席卷全美的信任危机就此爆发。而西格绍尔公司的应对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嘴硬的巅峰。他们最初的反应是矢口否认，官方声明坚决宣称 P320 在任何情况下都不可能在没有扣动扳机的情况下走火，这是事实。他们将所有事故都归咎于用户操作失误，使用了不匹配的劣质枪套，甚至是反枪支人士的恶意诽谤等原因。总之，千错万错 P320 没错。但随着走火事件越来越多，尤其是连警察局都开始停用 P320， 西格绍尔终于还是坐不住了。但谁都没能想到，他接下来的操作更是将军工企业的傲慢表现得淋漓尽致。西格绍尔推出了一个所谓的自愿升级计划，请注意这里的用词是升级而不是召回。之所以会这样，是因为在美国法律上，召回就等于公开承认了产品存在缺陷。西格绍尔将面临的是海啸般的法律诉讼和赔偿，而升级听起来就像是我在免费为你发福利。只不过这次所谓的升级内容可包括了减轻扳机、组铁和机针的重量，增加一个机械式的分离器。细看一下，这根本不是一次微调或优化，而是对整个手枪击发结构的重大修改。这种行为也从侧面证明 P320 最初的设计在受到特定角度的冲击时，其扳机组件的惯性确实大到足以自行完成击发流程。
希格绍尔这等于是在用实际行动承认了缺陷的存在，但却在口头上坚决否认。于是我们就看到了世界枪械史上最魔幻的一幕。希格绍尔公司一边在所有公开渠道信誓旦旦地保证我们的枪不可能走火，一边却又斥巨资修改了 P320 的扳机和内部保险结构，去防止一件他们声称绝不可能发生的事情。这种又当又立的做法将这家公司的嘴硬文化展现得淋漓尽致。不过你以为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吗？不，真正能打脸希格绍尔的还得看美国法院。在著名的朗素希格绍尔案中，一名男子的 P320 在他的枪套里走火，子弹击中大腿。陪审团最终裁定 P320 手枪因为缺少了像格洛克那样的扳机保险而存在设计缺陷。最终法院裁定结果以判给原告235万美元结束。无独有偶的，在亚伯拉罕斯诉希格绍尔案中，一名男子的 P320 在他口袋里走火，陪审团再次认定该枪存在设计缺陷，并判处了包括1000万美元惩罚性赔偿在内的天价罚单。一次又一次的法庭判决如同一记记响亮的耳光，狠抽在希格绍尔的脸上。然而你认为希格绍尔会就此认错吗？不，他们选择动用强大的影响力，游说其总部所在的新罕布什尔州通过了一项新的法律。这项法律几乎是为希格绍尔量身定做的，它规定不能再因为枪械缺少外部保险装置而起诉制造商。所以当你在法庭上输了官司怎么办？希格绍尔手把手教你，那就是直接去修改法律。这就是希格绍尔嘴硬公关的终极形态。其实说实在的，这种嘴硬早就是这家公司的传统异能了。早在 P320 之前，它的前身 P250 手枪就在欧洲上演过类似的戏码。2011年，荷兰政府因为 P250 在测试中屡次不合格，最终忍无可忍，直接取消了数万支手枪的大合同，并公开表示对这家制造商不再信任。更有意思的是，希格绍尔并非对所有问题都如此嘴硬。在处理另一款产品 MCX 步枪的走火隐患时，他们的态度却来了个180度大转弯。他们不仅发起了强制更换计划，还主动给每个用户提供了50美元的礼品券作为补偿。这种截然不同的双重标准背后，充斥着希格绍尔的商业算计。毕竟 MCX 步枪的市场和利润还不能和 P320 以及 M7 相比，后者的背后可是价值数十亿甚至上百亿美元的美国军方和全球执法部门的庞大市场。这个基本盘那可是希格绍尔的命根子，绝不能动摇。所以一旦牵扯到了核心利益，那唯一的选择就只能是嘴硬到底。好了，故事讲到这里，当你了解了希格绍尔这段充满否认、甩锅和法律战的嘴硬和历史之后，再看他们今天对 M7 步枪批评的每一句回应，是不是感觉一切都合情合理了？希格绍尔无疑是一家伟大的公司，它的技术创新推动了整个行业的进步，但同时在面对严重安全问题时，习惯性否认、缺乏透明度的企业文化也让人们对它缺少信任。好了，关于希格绍尔的故事，火力军就和大家聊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火力军本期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或者聊聊你认为一家顶级的军工企业在面对产品安全问题时应该承担怎样的责任。欢迎在评论区分享给大家。好的，各位观众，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 T 恤，不仅超有态度，还堪称性价比之王。首先，它超级轻，拿在手上轻飘飘，穿上身更是零负担，舒服到让你忘了它的存在。其次，面料具透气，就像会呼吸一样，就算在外面跑一天，也能保持干爽，彻底告别黏腻感。最关键的是，价格真的让我惊掉下巴，仅需很少的钱，你就能拥有这份清爽。质量和舒适度绝对远超这个价位，闭着眼入都不亏，多买几件换着穿也毫无压力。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这种宝藏 T 恤手慢无，赶紧去抢。